我学校是很影响的，那个有什么数字说在中小企业有裁退有 retrenchment 说这些员工？我们的这个 Human Resource Ministry 的 statistics 在二月那个报告了，是报告有这个16000的工人，16000的本地的工人被裁退啊，是。也是有6000这个外国的那个外劳了外劳retrench 了这我们的中小型企业有大约多少 estimated 2000多了，2000多人被裁退了，是所以还不是说很严重到目前为止了也因为我们的中小型企业没有这个请这个这么多人compared 这个大公司，一般上都是十多个人20个人，是也是我们的中小型企业没有这个正面去多去这个外销了是去外销是靠国内的市场是很多是靠国内的市场所以它变成他们请的员工也不多，是被裁退的也不可能，因为太多嘛，因为中小企业有好几十万家，是所以裁退一两个人好像没有什么感觉了，把这个我们的中小型企业没有多这个 reserve 现在一般上都没有现金，是可能这我们的在周转方面就有问题了，是这个国内的 demand continue to drop continue worsen 这个6个月的时候可能很多这个中小型企业会倒闭所以这个时候就是面对很大问题，是所以你认为这个中小企业在国家发展中占了什么重要的角色中小型企业现在是贡献99%注册的公司都是中小企业，是中小企业也是我们请了雇佣了工人是560万560万占了整个工就职人员大约是1000万了，这样是占了56%，是56%，它对经济的那个贡献有多大我们贡献这个 GDP 在马来西亚的 GDP 是32%，是占了国内市场总是32%，是非常大的，是所以这个中小企业对国家发展是非常重要，是去外国我们 contribution 是 19% 去外国那个去市场啊或者去投资方面啊是占了19%，是这也是非常大的，是所以在这个所谓这个政府在扶助这个中小企业，一般上都是好像是在1997年金融危机之后啊政府才开始注意这个中小企业，是不是你有这个感想吗？